皮卡丘，你在干什么？我要和我的小伙伴出去玩，你为什么要拦着我？皮卡，皮卡，皮卡丘！皮卡丘，你这样很没有礼貌。皮卡丘！你这个小兔崽子，都是我平时把你惯坏了，现在居然如此无礼，居然用小锤锤锤我的好兄弟，你这么坏，你去认被老黑当你的主人吧，我养不了你了，你给我走。贝克皮卡丘，小迪迦，你在搞什么？快放我下来。小赛罗，睁大你的眼睛看看我是谁吧，你真是太蠢了，刚才差点就露馅了，你的皮卡丘居然可以识破我的障眼法，还好你把他赶跑了，真是多亏了你，这一下可没有人来救你了，我要把你丢到井里，变成你的样子生活在地球上。你居然过来救小赛罗，真是自不量力。皮卡丘，皮卡丘，你要小心。你以为你能打得过我吗？你也真是太蠢了，让你和我作对，哼，看我不把你丢到外太空变成太空垃圾。皮卡丘，请相信光的小可爱们赐予我力量吧。这个臭怪兽欺骗我，还打伤我的皮卡丘，我要你加倍付出代价，尝尝我的连环无敌大拳头。